之前每一期视频呢，都有朋友问我，UP主，你这个音乐叫啥名啊？你这个音效素材又挂了，可以再发一个吗？那我这么耿直一个人，所以我决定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这个视频我就教你如何找到合适的音乐音效。那除此之外呢，我还会继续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用的音效素材。首先是看视频收集。那平时逛 B 站看视频的时候，那觉得别人的视频音乐好听，想自己下载来用，怎么办呢？年轻的小帅哥肯定有话要讲了。哥们儿，这我熟啊，网易云音乐、QQ 音乐点开，那里面都有这个听歌识曲功能，那点一下不就有了吗？确实如此。那找到一首音乐收藏下载后，先别慌着关软件，那我们可以点开这个作者，那再听一下他其他的音乐。那根据我的经验，你很可能会发现更多不错的音乐。如果有一些小众的英文歌找不到呢，我还会用这个 Season， 这其实就是一个专业的这个听歌识曲软件而且这个软件跟苹果还有这个 PY 交易，在苹果这个下拉菜单下就可以添加 Season 的这个识曲插件，那平时点一下就可以识别，还是非常的方便。说到这儿先停一下，那我们回过去先看完你这个音乐的这个视频。有可能你会发现，这个博主其实在这个视频末尾或者这个评论区里就已经备注了他用了什么音乐，大家也要留意一下，不要白费功夫。好了，当我们找到了音乐，该如何下载使用呢？那如果你有过网易云音乐的下载经验，你就会发现，现在这些老资本家连歌曲下载后的格式都给你改了，那导入到软件里是不可以用的。那作为一枚老白嫖怪，我有2招。第一招就是 NCM 文件转换器，这个能把网易云音乐的这个音频格式转换成 MP3 格式，那我会放在评论区。第二种方式呢，就是一些网站也提供了类似的功能，那比如这个转换云，那不仅可以转换网易云音乐的，还能转换这个 QQ 音乐的。哥们儿，凑近点说，这2个方法呢都是见不得光的。我们2个私底下用用就好了，你不要拿出去商用。那如果出了事儿啊，兄弟我是兜不住的，听到吗？那第二种方式就是油管找音乐。那众所周知 ，B 站也被称为中国的油管。那油管这个老大哥啊，大多数人只知道可以在上面看视频，那其实这个网站才是白嫖的天堂。那首先，在它这个创作者工作站里面有一个音频库，里面有很多免费的这个音乐音效，大家在里面呢可以通过这个音频的流派、曲调来进行搜索。那里面的资源呢，我觉得做自媒体视频是完全够用了。当然，作为白嫖党啊，肯定是不满足这几千首歌的。这个时候你只需要在这个搜索框中输入免版权音乐的英文。这一句一打上去，那众多博主就会把自己搜集的音乐拱手相让。那一个个视频，那标题取的就好像在说求求大家了，给个3连吧，让大家白嫖还嫖出了一种老板的感觉。那如果你想要更具体一点，那在后面加一个 vlog、旅行、纯音乐这样的关键词，那得到的结果呢也会更准确一点。那最重要的是，里面的音乐不仅免费，而且免版权。那前面2种方式虽然不花钱，但是需要大家花一定的时间去听去找。那肯定有些心结的小老哥就要说了，那有没有那种既不花时间又不花钱的地方啊？那当然是没有的呢。不过呢，有一种花钱但更高尚的途径，就是版权音乐网站。这里呢，给大家列一些比较出名的版权音乐网站。那我用过其中的 Epidemic Sound 和正在使用的 Artlist。那这不是广告啊。那里面的音乐别人都已经给你筛选过一次了，那都是适合搭配不同类型视频的。那最重要的是，这里面的音乐都是有版权证书的，那可以用于各种商业拍摄和视频使用。而且里面有很多的音乐呢，你用听歌识曲或者在百度上搜是搜不到的，这也一定的避免了你的视频音乐烂大街。那如果你根本不了解你的需求，那像这些网站上还会定期更新那每一周的这个热门下载歌曲，那我们可以在这里面找一找有没有适合自己视频的。这招呢，我称之为顺手牵羊。最后我再来单独说说音效。那之前我说的方式呢，虽然也涉及了部分音效的搜索，但是这些网站毕竟都是国外的，那下载的音效质量虽然还不错，但是没有进行很好的本土化。那如果你需要有中文环境的环境声，或者一些有中国特色的音效，那比如像这样的，这时候我就给大家推荐一个网站，爱给网。
那这个网站的确是现目前国内音效最丰富的网站。这个网站我真的是又爱又恨。以前最开始的时候它是免费的，那我还在我的视频里面推荐过。后来它变成了会员制，那现在就算你是会员，还有下载的限制。真是可恶的资本家！但是在你缺那么一个音效的时候，真的也没什么办法，你只能去买。第二个网站就是 Look AE。那听到这个词儿，某些朋友的 DNA 可能就动了，这不就是那个 PRAE 的模板插件网站吗？那其实啊 ，Look AE 里面还有各种各样用于学习使用的音效和视频素材。那之前很多朋友都私聊找我要的素材，我其实有不少都是在里面下的。毕竟人类的共性是白嫖嘛，那只需要长按点赞，你就可以在评论区中下载我精心筛选过的音效。好了，我的白嫖技能和资源也就这些了，那视频也到了末尾。不过今年也快要过去了，希望新的一年大家找音乐只需要听一首就找到。那也希望我找资源的方式能够帮助到你。不过你不要白嫖我，我教了你白嫖的方式，不是要让你白嫖我。3连一下这个视频，你就是我心中最帅的仔和最漂亮的小姐姐。好了，我是红叔，我们下期再见，拜拜。